欢迎绑定千古奸臣系统。宿主苏长青，身份七品监察御史，当前受命余额3天。不是，我不是在通宵改 PPT 吗？怎么一睁眼就穿书了？宿主必须作恶，系统将根据宿主行为的恶劣程度及社会反向进行界算，千夫所指，寿比南山，万人爱戴，当场暴毙。请宿主尽快开始作恶，若倒计时归0，宿主将死于心肌梗死。不当坏人就得死，玩我呢？冀州大旱，赤地千里，朕问了半天，竟无一人肯往，都哑巴了吗？陛下，非是臣等不愿，实在是国库空虚，去年江南水患已经掏空了底子，如今最多只能凑出白银5万两。5万两，朕富有四海，竟然连5万两都拿不出来。平日里你们一个个穿绸果缎，纳妾买地，怎么一到国事上就在这哭穷？臣有罪，臣死罪。赈灾，这可是天赐良机啊！赈灾银救命粮，我只要随便贪一点，就能恶名远扬，小命也就保住了。陛下，臣愿往。奸臣还不好当，骂我吧，最好全天下的人都来骂我。苏爱卿，户部刚说过，国库最多只能出5万两，你有何妙计，能用5万两救活冀州100万百姓？陛下，5万两确实不够，但若由臣去，5万两就够了。哦，为何由你一个人去就足够了？因为别人去，这5万两得先被层层盘剥，户部拨银要火耗，沿途州府接驾要孝敬，到了冀州，当地官员还要再刮一次。5万两出了京城，能有1万两落到灾民嘴里，就算不错了。苏长青，你血口喷人！你是说本官会贪污灾款不成？陛下，臣去赈灾，只有一个条件。讲。这5万两银子必须全部换成现银，由臣亲自押运，且后续所有花销不需要户部核算，不需要御史台事后查账，臣怎么花，花在哪儿，全凭臣一人做主。荒唐，简直荒唐至极！不经户部核算，不受御史台监督，苏长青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想把这5万两都吞了吗？臣左都御史陈启明弹劾御史苏长青，大殿之上口出狂言，目无国法，当斩！检测到朝堂巨大敌意，奸臣点数加10。怎么，诸位大人急了？你们不去是因为怕背锅，也是嫌钱少不够分吧？既然你们不去，那就让我去。但我苏长青是个俗人，不想白干活，把钱给我，我不死，灾民就不死。至于钱怎么花的，那是我的事。有辱斯文，有辱斯文！我大宁朝怎么出了你这么个无耻之徒？哼，斯文能当饭吃吗？斯文能让冀州的灾民活命吗？你们满嘴仁义道德，倒是拿出1两银子来啊！你这个！快传太医！检测到朝堂敌意持续飙升，获得奸臣点数20点。陛下，这就是臣的条件，给臣尚方宝剑，许臣先斩后奏之权；给臣5万两银子，许臣便利行事，不设账本。臣保证，冀州之乱，臣能平。如果朕不答应呢？那陛下就另请高明吧。反正臣只是个7品官，俸禄还没京城的米价高。这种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的活没好处，臣不干。放肆！哈哈哈哈哈！好，朕准了。陛下，不可！那可是5万两救命钱，若被他挥霍了，你刑你伤。苏长青，你要尚方宝剑，朕给你；你要5万两银子，朕也给你。你说不查账，朕也依你。但若冀州民变未平，或者你敢跑路，不仅是你，连你9族朕都一并剥皮挂在城门口。陛下放心，臣这人虽然贪，但胆子小，有命赚钱也得有命花，不是？你指
任苏长卿为冀州赈灾钦差，赐先斩后奏之权。节制冀州军政要务，任翰林院周子墨为冀州赈灾副手，户部即刻调拨白银5万两，交由苏长卿全权处置。退朝。恭喜宿主完成初步恶行，索要皇权，意图染指国库，受命奖励加5天。虽然还是短命鬼，但好歹能喘口气了。苏大人，请留步。陛下受你蒙蔽，给了你特权，但下官眼里揉不得沙子。此去冀州，若让我发现你有1文钱落入私囊，下官拼着这条命不要，也要在陛下面前参你一本。周大人，年纪轻轻，火气别这么大。参我？行，不过此去路远，周大人还是先保重身体。我看你印堂发黑，恐怕也是个操劳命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奸贼！此等奸贼，国之大不幸。检测到清流名士的强烈憎恶，奸臣经验值+2。这骂声真动听。这鬼地方，再住2天，不等系统收我，我也得饿死。来人！少爷，啥事儿？家里没米下锅了，您要是饿了，我再去隔壁借点儿。借什么借？咱们有钱了。少爷，您捡钱了？比捡钱还快。去，给我雇辆马车，要最好的，带挺棒的，铺上软垫。再去全京城最好的酒楼，给我把他们的招牌菜都买回来。少爷，您这是要不过了。不过了。少爷今这是怎么了？当真发财了？从明天起，我要做一个真正的奸臣。吃香的喝辣的，欺男霸女，为非作歹。陛下，查清楚了吗？查清楚了，苏长卿，江左人，3代贫农，寒窗10载，3年前中举，为官3年无帮无派，家中极其清苦。昨日，他的老仆还在菜市捡烂菜叶子。捡烂菜叶子，一个连烂菜叶子都吃的人，今天却敢在朕的面前张口要5万两，还要独断专权。陛下，此人前后反差极大，恐有要挟，或者是藏得太深。藏得深好啊，满朝文武皆是酒囊饭袋，朕现在不需要圣人，朕需要一把刀，一把能捅破这烂摊子，哪怕上面沾满了屎，只要能杀人就行的刀。苏长卿想当奸臣，那就让他当，朕倒要看看他这个奸臣到底能不能把冀州这盘死棋给朕走活了。若是走活了，朕许他荣华富贵；若是走死了，派人盯着他，事无巨细，朕都要知道。尤其是那5万两银子，少1文钱的去向，朕都要清楚。是。这大宁的天恐怕要变了。苏大人，时辰已到，该出发了。急什么？本官的座驾还没到呢。座驾？这不就是马吗？这马太颠，硌得本官屁股疼。本官是钦差，代表的是陛下的脸面，怎么能骑马去？呸！朕咱的钦差坐这种豪车，分明是去游山玩水，没到地方就如此奢靡，这狗官真不要脸！周大人，上来坐坐。里面宽敞，还能躺着。下官不坐，下官身为读书人，以此为耻。百姓正在水深火热之中，你却如此骄奢淫逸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良心？那东西多少钱一斤？能换寿命吗？出发！日常行为奢靡，引发百姓反感，奸臣点数+5，当前寿命余额8天5小时。才5点，看他到了冀州还得加大力度。冀州的豪绅们，你们的苏爷爷来了，准备好被我抄家了吗？周大人，吃点西域运来的，甜得很。朱门酒肉臭，路有冻死骨。如今冀州百姓易子而食，苏大人竟在此奢靡喜乐，下官休与你为伍。我有2个问题：第一，你不吃这葡萄，它能飞到冀州百姓嘴里；第二，你把自己冻病了，到了灾区是谁照顾谁？下官是在修身，只有亲身体会寒冷饥饿，才能写出真正感人肺腑的奏章上达天听。拉倒吧，你那不叫修身，叫资残。你要是病死在公路，我是不是还得用公馈给你买棺材？本官可舍不得花这钱。
话咋这么多呢？吃你的吧！你不可理喻，庶子不足与谋。羞辱同僚，打击正义之士，奸臣点数+2。才这么点儿，聊胜于无吧。下官黑石铺已成王二，叩见钦差大人。这什么鬼地方，连个像样的围墙都没有。本官乃是金枝玉叶之躯，万一被这里的野蚊子咬坏了，你们担待得起吗？检测到禁军不满值上升，奸臣积分+5。这奸臣当的我真是信手拈来呀！晚饭准备好了吗？回大人，备好了，有刚蒸好的杂面馒头、咸菜，下官还特意杀了一只老母鸡，给您炖了鸡汤。杂面馒头、咸菜，你哪怕叫花子呢？本官手里握着5万两赈灾银，你就给本官吃这个？本官的烤鸭呢？红烧蹄绸呢？陈年花椒呢？大人饶命啊！这荒郊野岭的，下官实在弄不来呀。苏长青，你不要得寸进尺，一战清苦，能有鸡汤已是不易，你怎能如此刁难下属？没有就去买去抢，半个时辰内本官借不到好酒好菜，本官就抽死你！拿着钱去最近的镇上买最好的，剩下的打赏你了。100两，还不快滚！喂，太咸了！这猪是吃盐长大的吗？这也叫酒？马尿都比这强！这饭没法吃，撤了！苏长青，你不吃也别糟蹋，这一桌好菜能救多少濒死的灾民？我花自己钱，我乐意。喂，门外站着的，这桌猪翅本官吃不下，赏给你们了，赶紧端走，别碍本官的眼。还有那酒，都拿走。大人，真的给我们？怎么，嫌弃本官吃过，不吃就倒去喂狗？吃！多谢大人赏赐，兄弟们快来！以前跟着别的官，连口热水都没有，这苏大人真大方啊！这苏大人是面冷心热，故意变着法子心疼咱们兄弟。系统出来！本官今晚又是逼迫议程，又是羞辱属下，还大肆挥霍了100两公款，这铺张浪费的惩罚，高低得给我来个暴击吧！检测到宿主逼迫议程，大肆挥霍公款，恶行判定骄奢淫欲，获得奸臣点数50点。漂亮，这就对了，小爷我果然是天生当奸臣的料。警告，检测到特殊反转。等会儿，反转？什么反转？宿主将顶级酒席赐予底层官兵，极大的提升了护送部队的士气与忠诚度，寿命扣除。我靠！系统，你是不是有病？我是嫌那肘子太咸，那酒像马尿，嫌难吃才扔给他们喂狗的，这特么也能算好事？一顿饭花了100两，结果不仅没赚到命，还倒贴了2天。这群大兵也太容易收买了吧！一顿饭就感动了，你们的节操呢？大人，小的给您烧了热乎的洗脚水，您泡泡解解乏。滚！谁要洗脚？老子要睡觉！再敢来烦我，把你脑袋砍得当球体！好嘞，大人您歇着，小的就在门口给您守夜，保证连只蚊子都飞不进去。这奸臣也太难当了。不行，这路子不对，光是自己享受，很容易被这帮脑补怪误解成面冷心热体恤下属。本官必须得干点真正的坏事，得那种让所有人都恨得牙痒痒的事。明天就要进入冀州地界了，那里才是真正的地狱，也是本官大展宏图的舞台。下官马德海恭迎钦差苏大人、周大人，二位一路辛苦了。马大人好福气啊，冀州都饿成这样了，马大人还能保得住这一身膘，哼，不容易。大人说笑了，这是虚胖筹出来的。下官在后堂备了薄酒，给二位接风洗尘。
别赶，让他们看着他们流口水，本官吃的才香。马德海，你看看外面百姓生活如此艰难，百姓早已无以为顾，食不果腹。你竟然在这里大摆宴席！周大人息怒，这是下官的一点心意，是下官自掏腰包。自掏腰包？你的钱是从哪儿来的？那是民脂民膏！我不吃，我周子墨就是饿死，也不吃这种带血的饭。那么好的鸡就这么没了。吸取了上次的教训，这次绝不能把这些东西分给灾民吃。万一这群饿疯了的人对我感恩戴德，系统又判定老儿在做好事，那我真得当场暴毙。真香啊！苏长青，你竟然吃得下，这可是脏东西！周大人，你清高，你了不起，你一掀桌子，气节有了，名声有了。可这只鸡做错了什么？它本来能填饱肚子，现在却变成了垃圾。马大人也是一片好心嘛。马大人，别怕，周大人年轻不懂事，本官懂。这桌席面，本官很满意。若让本钦差吃糠咽菜，传出去，岂不丢了马大人的脸面？苏大人教训的是，下官这就叫人重做一桌，这桌算下官招待不周。不用，这些挺好，找盘子装起来，送到本官房里，晚上当夜宵。馋吗？馋也不给你们吃！检测到极度恶劣行为，宁吃脏食也不施舍饥民，受命奖励加10天。走，马大人，咱们去书房好好合计。本官这次可是带了尚方宝剑来的。是，下官正好有些账目，想请苏大人过目。苏大人，这是给户部和御史台看的账，上面记着冀州大旱，颗粒无收，府库不仅没钱，还欠了商户3万两外债。马大人是个实在人，本官不喜欢字多的。眼晕，这本薄的写了什么？大人果然是行家，这本才是实底。其实库里还有陈粮3万石，都在大粮商里扣着。至于朝廷前2笔拨款，
大半打点了上面的大人，剩下的修缮了府衙。好的很！马大人，你这账做得漂亮。这粮食现在放市贱卖，得等他们快饿死了，肯拿全部家当换一口饭时，才是咱们出手的时机。大人英明，那位同来的周大人，一个读死书的书呆子，哼，翻不起风浪。只要本官在，这冀州的天就塌不下来。大人一路辛苦，这是下官的一点茶水钱。既然是一家人，本官也透个底。明天施粥，粥里必须给我掺沙子。掺沙子？大人，咱们库里有粮，没必要这么做吧？你懂个屁！不掺沙子，怎么显得咱们赈灾艰难？不把粥弄得难吃点儿，怎么能省下粮食，供咱们以后发财？高，实在是高，真乃神人也！下官这就去办，保证明天的粥狗都不理。去吧，办得利索点儿。丁，检测到收受贿赂、密谋害民等极恶行为，当前受命余额20天。这才哪儿到哪儿，明天好戏才刚刚开始。住手！这是给人吃的吗？简直是喂牲口！苏长清人呢？周大人，一大清早的，火气别这么大嘛。苏长清，你看看你做的好事！朝廷拨下的粮款，你就给百姓吃这个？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周大人，不光是这点。呸！你竟敢侮辱斯文，侮辱百姓！我要参你！我现在就写血书参你！参你的呗！检测宿主公然侮辱灾民，奸臣点数加500。都给老子听好了！左边周大人的人一捧，那是上好的白米粥，又香又浓，吃一碗能顶1天。右边是我苏强清的捧，里面有沙子，有树皮，还有老子的口水，难吃的要死。想当人的去左边，想活命的来右边，开饭！别抢，大家排队！圣人云：温良恭俭让。哎呦！白粥抢成那样，我这锅掺了沙子、树皮的猪食，狗都不来吃。这波恶人，我当定了！呸！这他妈是人吃的，狗都不理！呸！为什么会这样？我明明是想救他们，却害了他们。他明明在作恶，为什么反而救了人？喝什么喝？不许喝！来人，再给老子往锅里加沙子，加冷水！这群贱民不配吃好的。苏大人啊，你真是用心良苦！你故意把粥做这么难吃，就是为了防那些恶霸把这保命的粮留给我们这些抢不过的穷人啊！
苏大人真乃活菩萨，故意背负画面羊救我们。苏大人大恩大德，有是奴啊！警告：检测至宿主救活灾民人数超过3万，扣除寿命30天，宿主即将进入休眠状态。群刁民，给你们吃沙子，你们还感激我？你们是不是有病啊？大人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可是为了筹粮日夜操劳，伤了神。快扶我去抄家，再不去抢，本官就真的要死给你们看了。大人拖着病体，仍不忘祸害，不惩治豪绅，真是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呀！下次一定要往粥里下毒，我看谁还敢感激我。警告：当前寿命余额负5天，24小时内若不补充恶意值，将直接引发心源性猝死。周子墨呢？周大人在书房写了一宿折子，说是要弹劾您，顺便求陛下拨粮。蠢货！求陛下！陛下要是还有钱，至于派我这个七品官来送死吗？国库里那点银子，连给后宫群妃买脂粉都不够。马德海，库里还有多少粮？回大人，看了沙子的陈粮，省着吃还能撑10天，但城外流民越来越根本是杯水车薪啊！那就去抢。大人的意思是要城中付募捐？募捐太慢了，而且还要看人脸色。哼，本官怎么能求人？马德海，点齐兵马，把那帮吃饱了饭的禁军都给我叫上。大人，咱们去哪儿？去王家。听说他是冀州首富，家里存粮比官府还多。王员外不可啊！王员外的亲家是朝中吏部侍郎，那是通着天的关系。咱们要是动了他，那是捅了马蜂窝呀！吏部侍郎算个屁！就算是天王老子，今天我也得把他抢了。少废话，带路！老爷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兵，把咱们家围了。慌什么？马德海那条狗是我喂熟了的，他敢？不是马大人，是京城来的那个活阎王钦差苏大人。哟，王员外，好雅兴啊！外面百姓都在吃树皮，你在家里听后庭花，真是商女不知亡国恨啊！草民见过钦差大人，大人若是缺银子花，派人知会一声便是，何必动刀动枪呢？大人，通兑银票1万两，给兄弟们的茶。至于粮仓，那是草民做生意的本钱，还请大人高抬贵手。真的，比真金还真。大人若是觉得不够，还能再凑5000两。只要大人交个朋友，以后在京城。好朋友，王员外果然痛快，本官最喜欢你这种上道的朋友了。那大人是不是让兄弟们撤了？草民这就在春风楼备下一桌酒席。撤？为什么要撤？来人，这个逆贼给我拿下！大人，您刚才不是收钱了吗？收了钱还抓人，这不合规矩啊！大人，您这是何意？犯了什么法？您刚才明明收了我的银票。收钱？对啊，我收了，那是赃款，是我收缴的证据，说明你试图行贿钦差，罪加一等。你敢问大人，我到底犯了什么罪？本官看你印堂发黑，眉带煞气，尤其是左边眉毛竟然有一个逆生长，这分明是面带反相。这也算罪名？还不承认？刚才你听的是什么曲子？我看你家里造反的囤积粮食，分明是想招兵买马，意图谋反。大人冤枉啊，那是西厢剧啊！闭嘴！我说你是反贼，你就是反贼。传我命令，王富贵意图谋反，证据确凿，即刻抄家，所有粮食金银全部充公，敢有反抗者，格杀勿论。疯子，你这个疯子，给我搜！大人找到了，地窖里全是粮。这么多粮，要是运回京城卖了，那得换多少豪宅美人？乖乖，这一家的存粮比咱们府库里的还多10倍不止啊！贪了这么多，那得又换多少的奸臣点数？警告：宿主当前寿命极低，若宿主独吞粮食导致灾民大规模死亡，将失去可持续的仇恨量来源，死人无法产生怨念。为了可持续性收割恶意，请保证韭菜的存活率。靠！这破系统连贪污都不让贪个痛快，还要养着这群刁民，好让他们以后接着恨我，这什么逻辑？搬走，全搬去周棚。大人英明，英明个屁！谁说要给他们吃好的？这些白米全都给我碾碎了，再去挖点土混进去。大人，有粮了还吃土？那东西吃多了会出问题的呀！少废话！我是钦差还是你是钦差？几万张嘴就这点粮，不对东西你拿什么填？男丁拉去修路，女传先关起来，回头本官亲自审。兄弟们辛苦了，见者有份，只要跟着本官好好干，以后吃香的喝辣的，少不了你们的。谢苏大人。先迈左脚，一看就有反骨。抄！丁，贤臣点数加100。蔑视钦差！抄！丁，贤臣加100。这狮子比衙门的还大，御制！抄！丁，贤臣点数加100。一群不懂事的东西。
钱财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，哼，交给本官算他们鸡。苏长青，这是土匪行径，你未经审判，随意抄家私分赃款，你这是要造反吗？造反，周大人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。我这是在筹措军饷，是在调控物价。你管这叫压粮价？你不信就算了。苏长青，休要满嘴胡言！我这就去向陛下写奏折，参你一本。周大人，我求之不得。苏阎王是真缺德，可他抢的是王八皮呀！就是，这粥难喝归难喝，起码喝得饱。听说锅里那点肉腥是熬的李财主家的猪。怎么会这样？这次我大干一场，肯定能得不少奸臣点数吧？结算完成，宿主打击豪强，引发上层社会极度恐慌与仇恨，奸臣点数加1000。本官只需略微出手，奸臣点数就收入囊中。虽然客观上平抑了粮价，但因手段过于残暴，民间毁誉参半。当前受命余额35天。终于也是活过来了。看来残暴这招果然管用。大人，不好了！城外流民为了抢地盘打起来了。周大人带人去拉架，结果被人把鞋都挤丢了。真是吃饱了撑的，是时候该去管管这群刁民了。你瞅啥？瞅你咋的？禁军何在？在！给老子打！谁动手就打谁，往死里打！我看你们是日子过得太好了。我有粮给你们吃，是怕你们饿死，不是想养一群只会晒太阳、聚众斗殴的猪。从今天起，不养闲人，所有领了州的，不管老少，只要还能喘气儿，都给我去干活。把那条河挖深3尺，把那条路给我铺平。谁敢偷懒，就给老子滚出冀州，1粒米也别想拿。苏长青，你疯了吗？他们是灾民，身体本来就虚弱，刚吃了一顿饱饭，哪里有力气去挖河修路？你这是在奴役百姓，这是暴政！暴政，周大人，你看下面这群人，刚才打架的时候不是挺有劲儿的吗？连你的鞋都给挤掉了。既然有力气打架，就有力气干活。我苏长青的粮食不养废物，想吃饭就得拿力气换。这路要是修好了，以后我在这设卡收过路费，岂不子子孙孙有用不完的钱？用朝廷的粮办我自己的私活，简直是奸臣典范。那个穿蓝衣服的，你那是挖土还是绣花呢？信不信本官把你埋进去填坑？苏长青，你根本不是在赈灾，你这是害人，你会遭报应的。这淤泥卖给城里地主当肥料，估计还能赚一笔。不好了，大人，好多人晕倒了，大家都开始磨愚公，说这掺了沙子的粥根本没劲儿，实在干不动啊。这群刁民还学会跟本官讨价还价了。人要是累死了，谁来给我修路？不修路，我以后怎么收买路钱？去，把昨天从王富贵家抄出来的猪大肠、猪肺，还有那些发霉的咸鱼，全抬出来。大人，那玩意儿都有些发臭了呀。臭才好，臭才有味儿，全部扔进锅里煮，熬成汤。告诉他们，谁干活卖力，晚上就有肉汤喝。排好队，谁敢抢，老子直接把他扔河里填坑。谢苏阎王赏肉，谢苏大人赏肉。这就感恩了，这些都是别人不要的下脚料，是垃圾，给你们吃垃圾还要谢我，真是没救。明天任务加倍，3天内必须把那条官道给我铺平。这也行？圣人书上不是说使民以时，不可劳民伤财吗？可这路修好了，设卡收税，河泥拉去卖给地主。本官这次不仅没亏，还要大发横财呀！丁，检测到宿主实施强迫劳动，奸臣点加500。好，但是不是，怎么又有但是？别搞呀！宿主实行的以工代殃策略，产生了意想不到的社会效益，扣除寿命50天。你放屁！老子是在剥削他们，谁行菩萨心肠了？丁，结算完成，当前寿命余额负15天，系统将抽走部分生命力。大人，您怎么吐血了？快来人啊！苏大人要归天啦！
好什么好？本官还没死呢！作孽呀！我修路是为了收过路费，怎么就成万世之功了？我想让他们累得没力气造反，我就成治安奇迹了。给他们吃臭肉，怎么还吃出尊严来了？不行，必须干点绝对无法洗白的恶事。有了！这群刁民整天脏兮兮的，本官就以爱干净为名折腾他们，这妥妥的暴政啊！我真是个天才。苏大人又吐血又大笑的，这是得失心疯了吧？大人，您确定没事儿？我好得很！马德海，立刻去把城里所有的生石灰都给本官抢过来，还有准备火把。明天本官要给这群不讲卫生的刁民好好上一课。都给本官站起来！本官有严重洁癖，最看不惯你们这群脏东西。来人，撒，狠狠的撒！我的眼睛好辣呀！苏大人杀人了！苏长青，你疯了！你撒石灰会弄瞎他们的！闭嘴！地上、墙角、人身上都给本官撒满，把他们身上的破衣服、烂草席、臭被子全给本官扒了！大人使不得，这大冷天的脱了会冻死的。少废话，不仅要脱，还要当场烧毁，点火！我的衣服啊！大人这是要逼死我们呀！苏长青，你个畜生，你这是谋杀！奸臣点数加100，奸臣点数加200。烧，一件不留！谁敢撕成一只臭袜子，老子就把他一起扔进去烧了！大人，使不得，大人，这要出人命的！滚开！一天到晚就你废话多，这事儿要是传到皇上耳中，我也得跟着陪葬。周大人，息怒，息怒啊！苏大人今日真不是故意的，他是得了失心疯啊！昨晚他还在高台上狂吐鲜血，脑子已经糊涂了。失心疯，即便身体报销，这也绝非他行此暴政的借口。听马大人说，苏大人恶疾缠身，神志有失，下官特来探望。恶疾缠身，马德海，你一天到晚在外面就是这么败坏本官名声的？哎呀，小的这也是担心大人，小的这就去给大人熬药。二位大人慢慢聊，慢慢聊。苏大人，圣人云：去时去兵，民无信不立。你白日人里焚人衣被，撒灰虐民，此等荒诞行径与禽兽何异？本官爱干净也有错，本官瞧着他们脏，心里不痛快，烧个衣服怎么了？你简直是无可救药！大人，药好了，快趁热喝。拿开，这什么玩意儿？本官不喝。大人，这药大补壮阳。真的？呸呸呸！这什么鬼东西？比泔水还难喝！你想毒死本官啊？毒药？对啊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我不能光明正大下毒，但我可以强迫这群刁民喝药啊，不得折磨得他们怨声载道，这寿命不得加到爆！周大人，你真是本官的福星，我怎么就没想到这么绝妙的点子呢？苏大人若身体健好，还望以后莫要再做出此等荒谬暴行，否则下官定当拼死参你一本。下官告辞。马德海，明天你带人去把全城药放的黄连、苦参什么的，反正什么药最苦最难喝，就给本官买什么，有多少要多少。完了，这哪里是失心疯，这分明是彻底疯了呀！药熬好了吗？回大人，好了。按您的吩咐，全是最苦的黄连和最涩的板蓝根。此药极苦极寒，怕是……就是这个味儿，够臭够苦。每人一碗，必须当着本官的面喝下去。谁敢吐出来，今天就别想给我吃饭了。我不喝，苏年王要毒死我们。哇，好苦啊！我的舌头没知觉了。喝，大口大口的喝。完了，冀州彻底完了。苏长青，本官哪怕拼了这条命，也要写下绝笔信，控诉你的滔天罪行。周大人，奇迹，简直是神迹啊！怎么灾民们都撑不住了吗？不，灾民们的情况都好转了。原本拉肚子灾民不拉了，之前那些低烧的、起红疹的灾民被生石灰消了毒，又烧了带跳蚤的衣服，现在烧也退了，红疹也消了。什么？不仅如此，听闻临城爆发了大瘟疫，死伤无数。咱们冀州多亏了苏大人的行为，居然无一人染病。
俺的病真好了。那苦药虽然像毒药，但好像真是良药苦口啊。苏大人虽然凶，但他好像真的是在救咱们的命。苏大人真是神医在世，良苦用心啊！烧毁财物，强行投毒，这一套组合拳下来，高低得给我加个100年寿命吧！系统，来吧，用狂暴的寿命砸死我吧！丁，检测到宿主实施了粗暴手段。对，快给我加寿命！但是经过深度分析，宿主以1人之恶名换满城之平安，将可能导致10万人死亡的瘟疫扼杀在摇篮，此乃大功德，堪比再世华佗。不要啊！检测到宿主因为功德过大，扣除寿命100天，当前寿命余额负65天，极度危险，心脏已停飘一拍。老子要当阎王，谁他妈要当华佗啊？苏大人，下官知错了。原来您焚一罐药皆是为了防疫，大人不惜背负万世骂名，也要行此雷霆手段，救万民于水火，请受我一拜。滚！原来就是你在外面给我洗白，给本官滚！马大人快来！苏大人为了操劳国事，已经开始胡言乱语、气若游丝了，快传郎中！大人停住啊！快按住他，灌参汤，掐人中。这日子没法过了，我想当个坏人，怎么就这么难？丁，温馨提示：宿主尚余一口气，请尽快作恶，建议方向政治迫害。对啊，老子要去朝堂，老子要去陷害忠良，卖国求荣。等我缓过这口气，我要让这大宁朝廷血流成河。当前寿命分65天，濒死缓冲期剩余7天。回京，立刻回京！马德海哪怕把马跑死，3天内也必须赶回京城。大人放心，下官找了最好的车夫，只是什么？是不是那些刁民聚众闹事，把路给刨了？那倒不是，百姓们听说大人要走，自发把城门给堵了，说是要送大人。送我？好啊，肯定是这帮刁民憋了一肚子火，来给老子扔臭鸡蛋和烂菜叶的，砸一下就是1天寿命啊！走，去城门口，让这群刁民尽管砸，谁也不许阻拦。来吧，臭鸡蛋、烂菜叶，往老子脸上狠狠的砸！草民恭送恩公，恭送恩公，恭送苏青天。恩公？苏青天？你们他妈骂谁呢？这绝对是世上最恶毒的诅咒，老子的命啊！你们是不是瞎？我是奸臣，是贪官，我给你们吃沙子烧衣服，你们应该恨我骂我呀！大人，您就别装了，虽然大人手段是狠了点儿，但大人救了他们的命，这份恩情，冀州百姓永世不忘。闭嘴！你懂个屁！恩公，冀州苦寒，没什么好东西送给恩公。这把伞集了万家烟火气，愿恩公一路顺风，无病无灾，位极人臣。警告：检测到顶级民意凝聚物血泪万民伞，蕴含数万百姓祈福，宿主一旦接受，将被判定为圣人，预计扣除寿命8年，因寿命为负，接受即立刻死亡。8年？这哪是送礼，这他妈是送终！拿走，快拿走！谁要你们的破伞？脏死了，一股穷酸臭味儿！老子是京官，穿的是绫罗绸缎，那堆垃圾恶心谁呢？苏长青，你还是人吗？这可是万民的心血！滚！都给老子滚！看见你们这群穷鬼我就恶心！以后别跟人说我来过冀州，我觉得丢人！滚！都给老子滚！曹民懂了，他妈又懂什么了？恩公这是不想连累我们啊！恩公回京是孤臣，若带走此伞，定被奸臣弹劾，收买人心。恩公回伞自污，是为了保全我们啊！原来如此，大人是嫌我们破费，想让我们省下布料留着过冬啊！这就叫刀子嘴豆腐心。苏青天，你用心良苦啊！大人，我们错了，不该害您啊，苏圣人！我明明是在侮辱你们啊！这他妈也能洗白？丁，检测到宿主不惜回伞自污，保全百姓，此等大无畏精神，感天动地。因宿主未接受万民伞，免除8年寿命扣除，但是因引发万民更狂热的崇拜，追加扣除寿命3年。
当前寿命余额凤3年65天。警告：宿主生命体征即将消失，进入濒死昏迷，请尽快回京进行政治迫害回血，否则将永久脑死亡。系统，我服了。大人吐血了！大人是为了保全我们才急火攻心的啊！快来人啊，用参汤吊住！回京，立刻回京！马大人，你说这世上怎么会有苏大人这样的人？明明做了天大的好事，却非要装成一副恶人的模样，这得受多大的委屈啊！这才是真正的忠臣，大奸四忠，大忠四奸。苏大人这是把那个忠字刻在骨头里了呀！这伞我收好了，等大人醒了告诉他，冀州百姓永远记着他。距离心脏骤挺还剩2小时，解除条件，在今日早朝获得至少5名御史弹劾。去皇宫。大人您醒了，咱们回府养病。不去府里，去金銮殿。佛起来，我还能挨骂。大人，您都这样了，还心系国事，带病述职，这是何等的忠烈呀！少废话，再不去老子真死透了！快带我去挨骂！宣冀州赈灾钦差苏长清回京述职。快弹劾我，骂死我！朕苏长清，冀州灾事平了。陛下，臣督察院左都御史陈启明今日不参苏长清，搞灭啊！臣要参这满朝庸官，参这天下无能之辈。苏大人以七品微末之身，挽狂澜于既倒。为了救人，他不惜背负贪官骂名；为了防疫，他甘愿承受酷役恶名。他把所有黑锅都背在自己身上，只为了让几万百姓活命。不是，我那是真贪。如今他油尽灯枯，累倒在大殿之上。若是这样的大忠臣都要被弹劾，我大宁朝还有天理吗？还有王法吗？恳请陛下为苏大人证明，封侯拜相，以安天下忠臣之心。老陈，你叛变了！我们不是说好的死对头吗？你这时候夸我是想要我的命啊！我真不是。准奏，传朕旨意，苏长清克己奉公，劳苦功高，各赐免死金牌1块，进左都御史。免死金牌？那不是以后无论我做什么坏事都能被赦免？那我怎么赚寿命？这特妈是个死循环啊！我没死，我没在排队喝孟婆汤。检测到宿主持有大宁王朝最高级别豁免权，免死金牌，正在重新评估宿主资产，警告消除。借贷？系统，你什么意思？资产评估报告，拥有免死金牌，意味着宿主理论上可进行贪污、结党等一系列高风险恶行，而无需承担法律后果。请宿主在半年内利用免死金牌创造不少于10年寿命的恶意值，否则将连本带利强制收回生命，并追加灵魂粉碎惩罚。你这哪是奸臣系统？你明明是套路贷吧？少爷，您可醒了，大喜呀！陛下封您为正2品左都御史，还御赐了这套前首府的3进大宅子。左都御史，御史台那帮喷子的头头。好，快更衣，本官要去上任。少爷，您的身体好得很，半年内，本官要把这京城搅个天翻地覆。手里有免死金牌，谁敢挡本官的路？这就是当奸臣的滋味啊！加油！哪个不长眼的敢拦本官的路？不知道我是谁吗？知道，左都御史苏长清苏大人。顾建白，出了名的冷面阎王，最恨贪官，这仇恨值不就送上门了？哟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顾指挥官。怎么，好狗不挡道？顾大人这是要当拦路虎？苏大人疯了，连这位活阎王也敢惹。朱雀大街，按律文官下车。苏大人占尽了整条路，阻碍百姓通行。本官作为指挥使，有权管。管我？本官正2品，你一个从3品武夫也配管我？再说了，本官有这个，别说占道，本官就算在街上横着走，
谁敢管？你以为你在冀州做的那些事能瞒得过所有人？你靠踩着灾民的尸骨，骗来了这身官皮，骗来了这块牌子，你就不怕半夜鬼敲门吗？来了，终于有人说实话了，我就是踩着灾民上位的。哈哈，顾大人你太天真了，鬼怕恶人，而我比鬼还恶。既知我是恶人，还不滚开？信不信明天我参你一本纵兵谋害钦差？好，很好。苏大人有免死金牌，确实可以横行霸道。但我顾建白把话撂在这儿，只要让我抓到你违法乱纪的实据，这块牌子保不了你。到时候我会亲手扒了你这身官皮，全军让道，让苏大人先走。起驾，走中间，谁也不许让。当街欺压忠良，特权压人，这次恶行判定稳了。丁，检测到宿主与顾建白冲突，行为判定嚣张跋扈，以权压人。奸臣点数结算中，结算失败，寿命变化5。为什么？我都把免死金牌拿出来装逼了，这都不算恶行。请宿主关注舆论走向，真正的奸臣不仅看行为，还要看社会反响。这真是冀州的苏青天，怎么瞧着像个无赖？嘘，你懂个屁！苏大人这是在救顾将军。自古文武不和，皇帝才能睡安稳。苏大人若是和顾将军称兄道弟，皇上能不怀疑他们造反？苏大人故意当众羞辱顾将军，就是为了让皇上放心。天哪！苏大人为了保护顾将军，竟不惜自毁名声，这是何等的胸襟，何等的国士无双啊！苏长青刚才那些恶劣的挑衅，原来是为了保全我。这些百姓是不是平时话本看多了，怎么什么都能脑补出大旗来？我是真的想欺负人啊，我没有下大棋啊！大人，苏长青太猖狂了，仗着陛下恩宠如此羞辱您，刚才就不该给他让路。闭嘴！如果苏长青真的是个小人，他得了志，应该忙着去结交权贵，忙着去皇帝面前讨好，而不是在大街上当着这么多百姓的面，毫无理由地得罪掌握京城兵权的自己。若苏长青今日对我客气，明日政敌便会弹劾我结交新贵，图谋不轨。而现在我们势如水火，结党的谣言不攻自破。原来如此，苏大人，你宁可背负跋扈骂名，也要帮我破了这个死局。这是在用苦肉计提醒我京城险恶呀！大人，您说什么？传令下去，以后见到苏大人的轿子，一律退避三舍。还有，派几个人暗中保护苏府。啊，保护他！大人，您没发烧吧？按我说的做。苏长青，既然你这般用心良苦，那我顾建白也不是不知好歹的人。谁在骂我？肯定是顾建白，那小子一看就是个小心眼儿，肯定在背后扎我小人。太好了，终于有个仇人了。都听好了，本官上任立3条规矩：第一，别去弹劾那些贪官污吏，没油水还累；第二，专门给我挑忠臣清流的刺，谁名声好就搞谁；第三，把京城最富、最爱面子、最经不起查的人列张名单给我。大人这是要钓鱼执法啊！大人先装作贪官，混入贪官内部，一网打尽，高，实在是高。等等，这熟悉的狂热眼神跟周子茂一模一样啊！这督察院里该不会也全他妈是脑补怪吧？丁，因任务停滞，触发败家支线任务，1天内挥霍10万两银子。行，我拜。大家伙听个响！好，苏大人好手法！这位爷今晚砸了足足3万两银子包场，别说往水里扔金子，就是往水里扔人，我也得叫好。好个屁！沉得太快了，连个漂都没打起来。这金子是不是掺假了？哎呦喂，我的苏大人，这可是10足赤金啊！金子重，它肯定沉得快呀！废物，连金子都这么废物，走你！我的娘嘞！财神爷显灵了！
还是哪个败家好疯了？大人，这苏长卿简直是荒唐透顶，拿着朝廷的俸禄不思报国，竟在此处撒金取乐。荒唐！你见过哪个寻欢作乐的败家仔会在撒钱前把整座楼的人都清空？也许他喜欢清静，独自享乐。独享？醉梦楼有108个姑娘，归奴杂役300人。苏长卿给了双倍的钱，把这些人都赶回了后院，严令不许出来。整个前楼，现在除了那个花魁柳如烟，就只有他一个人。如果你是来寻欢作乐的，你会把人都赶走吗？那样谁来伺候你？谁来吹捧你？那他是为了什么？他在清场。清场？他是不想让接下来的血雨腥风波及无辜百姓，他是在把战场腾出来。战场！最近北蛮使团入京，气焰嚣张。锦衣卫传来密报，有一份极其重要的京城布防图，流落到了烟花柳巷，正伺机送出城。大人的意思是？苏长卿刚刚回京，根基未稳，但他手握免死金牌，又是御史台的老大。如果我是他，想要在京城彻底站稳脚跟，想要震慑那些宵小之辈，我会怎么做？我会以身为饵。他包下醉梦楼，是在告诉那些藏在暗处的鬼，这里现在很安全，很空旷，只有我苏长卿一个人。想交易的，想杀人的，尽管来。那些金叶子落水的声音，那是他在测试水鬼的动静。如果有人从水路潜入，入水的声音会和金子不同。原来如此，大人，那我们怎么办？既然苏大人搭好了台子，唱好了这出空城计，咱们就不能坏了他的大计。只要有鱼咬钩，我们就冲进去，帮苏大人收网。停！别唱了，难听死了，哭丧呢。大人，这可是奴家新谱的《春江花月夜》，京城的文人雅士都……什么雅士？本官听不懂。本官砸了3万两包场，不是来听你弹棉花的。本官要的是刺激，是那种让人心跳加速、血压飙升的感觉，懂吗？大人要的刺激，奴家自当奉陪。刺激，好啊，等会儿你人头落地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很刺激的。本想今夜将九门布防图转移出去，偏遇上这草包，也罢，将他斩杀于此，正好借乱脱身。那奴家给大人跳一支舞如何？这支舞可是要脱衣服的哦。脱什么脱？本官不看，一身的粉子味儿，呛死人了，离我远点。我这辈子杀过的、诱惑过的人，2只手都数不过来，这还是我第一次被人像赶苍蝇一样推开。这狗官是不是不行？我靠，华圣真迹怎么也得值个几千两吧？败家就得可劲儿霍霍这种国宝。这画不错。不好，那幅画里藏着布防图。大人好眼光，这是前朝华圣吴道子的真迹，是奴家的心爱之物，夺人所爱，这不就是恶霸标配吗？心爱之物，哈哈哈哈！起开！本官刚才剥完葡萄，手正黏糊呢。这画纸看起来吸水性极好，拿来擦手正合适。大人不可，这可是文物，这一擦就毁了。毁了就毁了，本官有的是钱，给老子松手！完了。你看，这不就变成2块抹布了吗？正好咱俩一人一块儿。那个，如果我说我以为这是你的鞋垫，你信吗？苏长卿，本来想让你做个风流鬼，没想到你自己找死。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自投。啊！我的眼睛！杀人了！救命啊！有刺客啊！大胆，休想伤害苏大人！
果然有诈。苏大人，受惊了。你可算来了，吓死我了！这娘们儿是个疯子啊，她要杀我呀！苏大人，别装了，我已带人将此地团团围住，这里安全了，您的戏可以收场了。啊，我装什么了？原来您早看穿了这女子的身份，知道情报就藏在画中，您故意出言羞辱，撕毁名画，就是为了用这种最极端的方式逼她露出破绽。因为您知道，若正常搜查，他必会销毁证据。不是，那画其实……面对顶级刺客的必杀一击，常人早已吓破了胆。可苏大人您，却能冷静地计算距离和时间。您知道自己武力不济，硬拼必死，所以您一直端着这杯滚水，隐而不发，直到对方图穷匕现，就力已尽，心力未生之时，您才泼出这致命的一击。这一泼不仅破了他的攻势，更毁了他的双眼，让他失去了反抗能力，这才让顾某能如此轻易地将其生擒。以身为饵，算无一策，看似荒唐，实则步步杀机。您这是在拿命为国除害啊！顾某佩服得五体投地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刚才真的是吓得手滑？顾大人，既然被你看穿了，本官也就不装了，把人带走，图收好。本官累了，要回去睡觉。大人放心，明日早朝，顾某定得当着满朝文武的面为您请功。别啊！求你千万别！丁，检测到宿主败家任务顺利完成，获得奸臣点数500点。但是系统监测到发生重大反转，功德判定生效，国士无双，智勇双全，扣除寿命1年，当前寿命余额179天。忙活一晚上，差点被割喉，不仅没赚，还倒贴1年。苏大人，您没事吧？是不是刚才为了诱敌，耗费了太多心神？没事儿，我就是心疼那幅画。那可是吴道子啊！到了这个时候，苏大人竟然还在为毁坏文物而自责。苏大人，真乃雅人也。雅你大爷！老子明天要请病假，谁也别拦我！我要当个废人！我不去，打死我也不去上朝。少爷，这可是您回京后的第一次早朝。陛下和百官都等着用旭宫来瞻仰您的风采呢，这要是无故旷工，可是大不敬啊！你也知道是旭宫，本官现在最怕的就是旭宫。昨天莫名其妙成了孤胆英雄，寿命只剩179天。今天要是去了金銮殿，顾建白那大嘴巴一吹，皇帝一感动，再给我发个奖，老子直接当场去世，坚决不去。福伯，去给本官告病假，就说本官快死了。可是少爷，不去总得有个理由吧？您现在生龙活虎，说病了那就是欺君呐。谁说我生龙活虎？哎呦，我的腰，我的肾啊，不行了！福伯，快给宫里递折子，就说本官昨日在醉梦楼与花魁大战300回合，用力过猛，导致元气大伤，如今肾水枯竭，腰膝酸软，实在下不来床。少爷，这也太那个了吧！这种理由怎么能写进折子里？这岂不是让天下人耻笑？我要的就是笑柄！你想想，堂堂左都御史回京第1天，就因为纵欲过度把身体搞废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荒淫无度，私德败坏。只要这个名声传出去，谁还信我是什么英雄？大家只会说我是个好色如命的废物。快去写，一定要写得越露骨越猥琐越好。少爷用心良苦啊，为了不让陛下忌惮他功高震主，竟然不惜自毁名节，背上肾虚的骂名，这是何等的大智大勇！是，老奴懂了，老奴这就去办。等等，回来！光告假还不够，做戏做全套。既然是肾虚，那本官就得大补。去，给本官买头鹿回来。买鹿？菜市口倒是有不少卖鹿肉。谁要吃那种只有土腥味的家养鹿？我要吃野鹿，最好是那种只有皇亲国戚才能吃的、长得漂亮的、肉质鲜嫩的极品鹿。记住，越贵越好，越难搞越好。别怕花钱，买回来就在院子里架起火堆。我要烤全鹿，全京城都闻到味儿。少爷，这极品的野鹿可不好买，大多都是从皇家猎场流出去的，那是违禁品啊！违禁品好啊！快去，搞不到就去黑市，哪怕是偷的抢的我也要吃。买卖赃物
使用违禁品于志享乐。这3条罪名一扣，系统还不给我加个几10天寿命？稳了。真香啊！这肉一看就大补。傅伯，这鹿哪儿来的？花了多少钱？少爷，这鹿是老奴托了好多关系，从西城的地下黑市买的，足足花了2000两银子。卖家是个独眼龙，说是从南苑猎场里弄出来的。2000两，好值！这可是正儿八经的偷吃玉石啊！这要是被发现了，那就是大不敬之罪。快，火再大点，烟再大点，把辕门打开，让香味飘出去，最好能把巡街的御史和锦衣卫都招来。什么味道？大人，好香的肉味儿，好像是烤鹿肉，但这香味里怎么带着一股奇特的药草香？这是吃灵芝草药长大的五色灵鹿，皇家东寿宴上的特供贡品。这是新任左都御史苏长青的宅子。正是。听说苏大人今早因肾虚向内阁请了病假。肾虚到私食皇家贡品。最近宫里正好丢了一批灵鹿，陛下正龙颜大怒，他倒好，自己撞上门来了。去敲门。来了，肯定是来抓我的。去开门，别拦着。让他们进来，让他们看看本官是如何骄奢淫欲的。哟，沈大人，什么风把您吹来了？怎么，闻着味儿来蹭饭？苏大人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对，就是这句。快，接下来是不是要说拿下了？我胆子一向很大。这肉不错，嫩滑多汁，还带着股奶香味。沈大人要不要来一块？这可是花了大价钱买的，一般人吃不到。苏长青此人绝不蠢，若真想偷吃贡品，何至于把证据挂门口，生怕别人看不见？他到底在暗示什么？这鹿从哪儿买的？一个独眼龙卖的，黑心的很，张口就是2000两。独眼龙，那是八贤王府上的彩带管事。原来如此，苏长青这是在用这种自爆的方式把线索递到我手里。苏长青知道锦衣卫不敢查八贤王，所以他自己花钱买了赃物，把自己变成从犯，逼着锦衣卫不得不查。沈大人，别客气，人赃并获，抓我吧，我认。苏大人的苦心，沈某明白了。啊，你明白什么了？为了查出皇家贡品流失背后的大案，您竟不惜自窝名声，亲身涉险，2000两买来一条线索，沈某佩服。不是，我来人！将烤鹿鹿皮全部封存，这是要案物证，一样都不能少。哎，等会儿，抓人就抓人，你们端我肉干什么？那后腿我还没吃呢。苏大人放心，剩下的交给锦衣卫，您的银子不会白花。我的银子怎么又成证据了？沈某定如实奏明陛下，苏大人安心养病，带走。不是，剧本不是这么写的呀！你们抓我，审我，把我关大牢里啊！这是我的早饭啊！好啊，朕的亲叔叔，大宁的贤王，竟然背地里挖朕的墙角，连宫里的瓷器字画都敢偷运出去卖。若不是苏长青以身试毒，这毒瘤还要在朕的眼皮子底下长多久？苏长青现在如何？回陛下，苏大人十分痛苦。臣去时，他正借酒消愁，他定是发现了这惊天贪腐内心煎熬，才用这种方式自我麻痹，顺便给臣指引方向。为了演好这出戏，他不惜自毁名节，宣称自己肾虚，将所有罪责揽在自己身上。忠臣啊，朕之前还怪他不来上朝，原来他是在忍辱负重，满朝文武谁能及他半分？传旨，削去赵德芳王爵，圈进宗人府。苏长青查案有功，特赐御用虎骨酒2坛，万年灵芝1堆。另外，那2000两罚银从国铺双倍返还，绝不能让忠臣流血又流泪。丁，检测到宿主购买违禁品，试图预致享乐，奸臣点数加7 200。成了。系统监测到惊天反转，您的吃货行为成功端掉皇室重大贪腐案，
导致一位亲王倒台，为国库挽回巨额损失，扣除寿命2年，当前寿命余额负1年186天。又变成负数了。我只是想吃口肉，那亲王倒台关我屁事啊！苏大人，大喜呀！陛下赐您御用虎骨酒、万年灵芝，还有双倍返还的4000两银票。我想当个废人，怎么就这么难呢？我家少爷那是为了查案才装病的，那鹿肉其实少爷一口都没舍得吃，全是为了给锦衣卫留证据啊！苏青天真乃神人也，吃肉都能为民除害，真大宁之脊梁。陆大人，你确定要进去？这儿可乌烟瘴气的，有损您金吾卫指挥者的威仪。苏大人不必用言语相激，陛下有旨，命顾某贴身保护大宁重臣。苏大人去哪儿，顾某便去哪儿。行，那你可得看好了。经过醉梦楼和鹿肉案，这苏长青的每干一件荒唐事，最后都成了利国利民的大功。我不信这个邪，今日非要亲眼盯死他，看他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这么多钱，不败光怎么成奸臣？今天本官不仅要赌，还要输得倾家荡产，恶名昭昭。来人，给本官全换成筹码。这位爷，您稍等，小的这就给您换。一出手就是4000两豪赌，他难道真的是个无可救药的烂赌鬼？不对。苏长青绝不可能做无用之功，他此举定有深意。让开，让开！有钱人来了，别挡着本官发财。这位爷面生啊，不知您想玩多大？多大？这把本官压大1000两。这种人傻钱多的肥羊送上门来找死，岂有不收之理？1、2、3， 6点小，庄家通吃。哎呀，又输了，真晦气，简直是散财童子。看来我想多了，他就是个沉迷赌博的纨绔，何来深意？再来，本官就不信了，这把还压大1000两。4000两没了，系统恶行判定绝对稳了。不对啊，光输钱顶多算运气差，怎么能算奸臣恶行？应该撒泼，应该耍赖，应该把钱赢回来，然后再输，玩弄庄家。慢着，谁说本官没筹码了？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御赐御配，起码值1万两。这把本官要自己当庄，摇筛子。好，爷既然雅兴大发，请。系统，给我兑换一次性道具磁力手套。叮，扣除奸臣点数100，磁力手套兑换成功。任意操控柴子点数。听好了，这把本官要摇3个6，豹子通杀。爷，那小的可就开了。这不可能，明明是什么？你想说你提前出了老千，点数应该归你管是吧？不，小的不是这个意思。少废话，豹子通杀赔18倍，把刚才老子输的，还有这桌上所有的钱全部吐出来。拙劣的出千。但他一个文臣，为何要用这么漏洞百出的手法明着抢钱？他到底想激怒谁？不赔钱是吧？老子今天就让你把这玩意儿生吞下去！何人敢在金沟赌馆撒野？朋友，哪条道上的敢在金沟赌馆出老千，也不打听打听这是谁的地盘？你的地盘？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老子是左都御史苏长青，这京城里除了皇宫，都是老子的地盘。原来是苏大人，久仰。不过就算是御史大人，出千被抓，按江湖规矩也得留下一只手。留你大爷！一个开黑店的跟本官讲规矩。今天老子就是规矩，这钱你赔也得赔，不赔也得赔。既然苏大人不给面子，那就别怪草民无礼了。给我上！只要不打死，出了事我顶着。顾大人，救命啊！有人要谋杀朝廷重臣！看老子的天女散花！钱是金子，抢啊！别抢，那是老子的银子，都给老子住手！那是老李家的闺女，半年前不是说失踪了吗？天哪！九指龙竟然在赌坊后面囚禁良家妇女！完了！九指龙，你该死！
苏大人，此地危险，快走！吓死爹了！这帮开黑店的下手太狠了。还好本官身手敏捷，溜得快。不过这波不亏，钱全没了，还得罪了地头蛇，本官的恶名绝对稳。什么情况？怎么那面墙还塌了？里面怎么还关着人？我刚光顾着跑路，错过了什么精彩剧情？大人神勇，若非您今日查封此地，这些无辜百姓还不知要受苦到何时。不，真正破局的人不是我。啊，那能是谁？你仔细想想，京城毒坊无数，苏长青为何偏偏要来这一家？他又为何一反常态，故意出千激怒九指龙？这也许他就是个爱找茬的无赖。那墙厚实无比，若非刚才数百人疯狂挤压，根本无法冲毁机关。苏长青不往我身后躲，却偏偏要把那几千两银子撒向那个方向，这就是为了制造那场精准的混乱。大人是说苏大人他早就知道这里有密室，但他没有证据，无法搜查，所以他甘愿将自己伪装成一个恶霸，用自己的生命做赌注，只为了借刀杀人，借力破墙。事成之后，为了不让我为难，他又悄然离去，将这天大的功劳双手奉送给我。事了拂衣去，深藏身与名。苏大人，你这又是何苦？顾某何德何能，承你如此天大的人情？原来如此，苏大人竟然是这般深谋远虑、大义凛然的孤勇英雄，属下之前真是瞎了狗眼，竟然还怀疑过他。今日之事如实上报陛下，一定要点明这密室是苏大人制破的，这九指龙是苏大人逼出来的，绝不能让英雄蒙尘，更不能让苏大人背着赌鬼的污名。是，谨遵大人之命。太可怕了，这京城的黑社会也太暴躁了，一言不合就动刀子，以后打死我也不去赌坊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我这次又是公然出千，又是聚众斗殴，大反派的罪名总该坐实了吧？系统，快给我提示！检测到宿主的恶霸行径，严重扰乱治安，奸臣点数加800。哈哈哈！本官终于赚到了，老天开眼啊！但是，宿主的撒币行为引发群体冲击，意外摧毁了黑恶势力隐藏10年的秘密囚笼，解救36名被拐妇女，功德计算中扣除宿主寿命3年，当前寿命余额负4年186天。顾建白，你大爷的！为什么每次都有你？我想当个坏人，怎么就这么难啊？既然在民间刷恶名行不通，那些刁民总是擅自过度解读我的寓意，那就只能把目光投向朝堂，陷害忠良。只要老子这一笔下去，大宁朝的一位忠良就要背上通敌叛国的千古骂名了。张正啊张正，谁让你是个两袖清风、铁骨铮铮的硬骨头呢？陷害你这种有口皆碑的超级好官，我的恶名值还不得直接爆炸？系统不得直接奖励我活到99？站住！什么人敢闯兵部？哼！免死金牌，全京城就1块。您是苏长青苏大人？废话，眼瞎呀！没看见本官穿着夜行衣吗？我在前行，懂不懂什么叫低调前行？大人，您挂着这么大一块金牌前行，是不是太高调了点？少废话！本官今夜有绝密任务，要夜探兵部。怎么？你们两个想拦本官？不敢！苏大人请，要不要小的给您掌个灯？里面黑，死心瞧着路。不用，碍手碍脚的。哎，你说苏大人这是要干啥？你傻呀，肯定是又有惊天大案了。苏大人为了不打草惊蛇，特意伪装成刺客进来微服私访呢。你瞧那夜行衣多专业。放哪儿好呢？直接摆桌上太假，得藏在一个隐蔽但稍微一搜就能露馅的绝妙地方。就决定是你了，苏大人。深更半夜，您在干什么？哎呀妈呀！顾建白，你走路没声音的，你是鬼吗？怎么又是你？我说过，贴身保护。大人深夜穿着夜行衣，挂着免死金牌，夜闯兵部，顾某实在放心不下，便跟来看看。
那是何物？完蛋，人赃并获！老子的栽赃计划还没开始就要抵死腹中了，不行，我得狡辩一下。这个，本官在找证据，找张正通敌卖国的铁证。通敌卖国？张侍郎是朝中出了名的清流铁骨，家徒四壁。你说他通敌，简直荒谬！知人知面不知心，往往就是这种看起来道貌岸然的家伙，背地里越坏。本官看人，从来就没错过。是吗？那苏大人脚下着的是什么？这就是本官刚搜出来的证据，你瞧，白纸黑字，清清楚楚。苏大人，这字迹不仅是刻意模仿，而且这墨小也没干抠，信上还有一股苏府特有的千金一两的龙涎香味。最重要的是，封我个大官做做。张侍郎是进士出身，文才斐然，他就算真要通敌，能写出这种如同市井无赖般的白话，草率了。早知道昨晚就该花2两银子找个秀才代笔润贺一下了。你懂什么？这是他为了掩人耳目，故意写的这么通俗易懂。反正这就是证据，本官说是他就是，肯定还有别的罪证。我就不信找不到他通敌的蛛丝马迹。苏大人别翻了，张大人的办公房我来过多次，除了圣贤书什么都没有。你这分明是在诬陷朝廷忠良。我不信，一定有。这玩意儿成色不错，后面不会藏着私房钱吧？我来看看。这啥玩意儿？北蛮皇室的狼头图腾。9月15经营换房，吾已安排妥当，届时举火为号，开城纳军，割冀州之地于我。张正竟然真的是反贼！我去，真的是通敌啊！这也太专业了吧！我只想当个奸臣，陷害一个好人，结果这好人比我还坏100倍。苏大人，对不起苏大人，我终于明白了，您早就掌握了张正通敌的线索，对不对？我不是，我没有。若非有铁证，谁也不会相信。所以您故意伪造了这荒谬之极的假信，大摇大摆地闯进来，甚至引我现身。您是在演戏给我看。其实那信单纯是本官文笔。您故意去拧那个砚台，就是为了引导我去发现这个暗格。您不惜背负伪造证据、诬陷忠良的骂名，甚至忍受我的误解，只是为了撕开朝廷心脏上的黑幕。大人，我顾建白有眼无珠，竟还质疑您的赤胆忠心，我服了。我真的只是想看看后面有没有藏私房钱啊！顾指挥使，如果我说我是真的想栽赃陷害他，你会砍了我吗？大人真会说笑，大敌当前，您还在自污。您放心，这功劳顾某绝不贪墨，我这就去拿人。今夜我要血洗张府！张正啊，张正，当什么卖国贼？当就当了，为什么要让我找到证据？检测到宿主潜入兵部，伪造书信，意图实施政治迫害，奸臣点数加1000。但是宿主的误打误撞破获了史诗级间谍案，避免了经防崩溃，此次挽救国运，功德巨大，直接扣除寿命5年，当前寿命余额负9年186天。系统你大爷的！负债将近10年，这得干多大的坏事才能还清啊！张正，你给老子撑住！别死得太痛快，本官要亲自审你，我要给你上老虎凳，把老子的5年寿命差回来！就这鞭子都起毛了，抽人能疼吗？这就是你们刑部的待客之道。大人，这是审普通犯人用的。张正是普通犯人吗？那是通敌冒国的大奸细。照这个单子，全给本官换新的。老虎凳要加高版的，砖头起码备足20块，
辣椒水不许兑水，去买最辣的朝天椒熬成油，往他鼻子里灌。另外，铁烙印给我烧红了，烧得发白那种，最好刻上卖国贼3个字，夹个剥皮刀，统统备齐。这位新来的左都市长得斯斯文文，怎么比我们当差的还要狠毒？苏大人，张正虽然罪大恶极，但在正式定罪前如此滥用弧形，是否有些不合规矩？顾大人心软了。本官最大的爱好就是听人惨叫，那皮开肉绽的声音可比醉梦楼的曲子动听多了。只要我表现得足够残暴，滥用私刑，系统绝对会判定我大奸大恶。到时我还要逼张正胡乱咬人，株连无辜，狠狠刷一波恶名。我懂了，苏大人这是在以恶制恶。张正受过专业训练，寻常刑罚根本撬不开他的嘴。苏大人故意装出这副嗜血活阎王的模样，是为了彻底击碎张正的心理防线。为了国家，他宁愿自己背负残暴的骂名，这是何等的伟大！苏大人请便，顾某今日只带了耳朵。好，只要你不插手，我就能放飞自我了。哼！哟，张大人，别来无恙啊！苏长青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想从我嘴里套出同谋，你做梦！套话，张大人，你误会了。本官对你的同谋不感兴趣，我只是单纯想玩玩。听说你骨头硬，不知道是你的骨头硬还是本官的老虎凳硬。来人，上刑！先给本官加3块砖。哟，挺能忍啊，能忍好啊，能忍本官就能多折磨一会儿。再加2块。这货怎么还不叫唤？你不叫，我这残暴酷意的氛围感怎么出来？系统怎么给我判定作恶？张大人，我这鞭子上不仅有盐水，还有倒刺，这一鞭下去能带走你2两肉。其实我真不在乎你通敌的细节，我只要你帮我办件事。我看那个礼部侍郎很不爽，你待会儿咬他一口。还有那个工部尚书，上次走路居然先迈右脚，我也很不顺眼，你也顺便咬他一口。只要你帮我铲除异己四处乱咬，本官就给你个痛快，不然本官就让你尝尝什么叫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乱咬人，礼部侍郎、工部尚书，这可都是保皇党的顶梁柱。苏长青根本不需要我招供，他早就看穿了一切。他是想借我的口把水搅浑，制造一场波及全朝野的大清洗。此人情报网深不可测，心思竟如此稳健狠毒。他故意玩弄我，是在暗示我不仅要我的命，还要让我身败名裂，彻底毁掉我背后的恩师吏部尚书李大人。苏长青，你想立我搞株连，你想借刀杀人，你做梦！我张正虽然卖国，但绝不出卖恩师，绝不让你这个奸贼得逞。啊，恩师？谁是你恩师？不是，你别激动，咱有话好好商量。你休想从我这里得到一个字。死了？大哥，我鞭子还没挨着你呢，辣椒水还没灌，倒起还在炭盆里烧着，你就这么自我了断了？你好歹是个高级间谍，心理素质怎么这么差呀？这届反派也太难带了吧！我就想抽2鞭子刷个恶名，怎么就这么难呢？好强的气场，好正的官威，啊！张正本已做好了受尽酷刑的准备，可在大人面前，他却彻底崩溃了。大人甚至还没动手，仅几句诛心之言便彻底摧毁了他的防线。他宁可自尽，也不敢面对大人的正义审判，这便是不战而屈人之兵。苏大人，您真乃神人也！神个鬼啊！他那是怕我株连他背后的同伙，我是想搞冤假错案啊！顾大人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是被本官的残暴给吓死的？当然，因为对奸佞来说，您的正义就是最残暴的行刑，大人的正义就是他们的催命符。没救了，这货彻底没救了。苏长青，好一个苏长青！不仅揪出了张正，还把他逼死了，死无对证。他这是在向老夫示威啊！此人看似荒诞，实则心机深沉，手段狠辣，步步为营，是个劲敌。检测到宿主在刑部大牢摆设酷刑，恐吓朝廷命官，奸臣点数加200。才200，
但张正畏罪自杀，震慑细作，扣除寿命3年。少爷，您有什么吩咐？福波，把那根5两银子买的鞭子扔了吧。为什么？扔了！以后谁再跟本官提酷刑，我跟谁急。还有，顾建白要是再来，就说我死了，这日子没法过了呀。京城的冬天来了，而我的心比这雪还要凉，负12年的寿命，这日子到底什么时候是个头？大宁皇帝，停了这鸟舞！你们这酒淡得像娘们的洗脚水，你们的舞软绵绵的没劲儿，还是谈正事儿吧。哼！三王子有何指教？第一，今年的岁币要加倍，我们要100万两白银，50万匹绸缎。第二，开放边境互市，所有的铁器、盐巴我们都要买，你们不许限购。第三，本王子正好缺个正妃，让你们公主跟我们回草原，给我生个大胖小子。放肆，欺人太甚，口我蛮夷，受死！陛下，此事万不可与北蛮交恶，虽变虽多，但若能换来和平，至于公主，请陛下三思啊！是啊，大不起啊，陛下。这简直是天上掉下来的大馅饼！破坏外交，辱骂外宾，引发2国大战，这何止是恶名，这简直是坐实卖国贼的终极成就啊！只要我今天把这蛮子骂到吐血，引发战争，天下百姓还不得口水淹死我？到时候我的恶名值和寿命还不直接刷爆？干了！左爱卿，醉了，跪下！别吵！要干什么？滚一边去！你就是那个什么呼呼？本王是呼尔烈，你是何人？敢在本王面前撒野？我是你爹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是你爹，不仅我是你爹，在座的各位全都是你爹。看看你这身带腥味的皮，你是刚从哪个山洞里钻出来的原始人啊？既然当了人，就穿点人穿的衣服，别整天披着兽皮装野人，好大宁来要饭。你装什么大尾巴狼？你找死！我看谁敢！太爽了！外交事故，我这下彻底死定了！呸！还要岁币，还要公主？告诉你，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！犯我大宁，虽远必诛！想打仗，来啊！老子就在京城等着你们，有种你就带兵打进来！我要是皱一下头一步就是你孙子，给我滚！我可是破坏2国邦交、引发战争的千古罪人，这下总该降罪于我了吧？苏大人，这是何苦？不过骂得好，今日若战，顾某陪你死在这里。谁要你陪我死啊？我是自己想死啊！大宁朝廷一向是群任人宰割的羊，这小子就不怕我，甚至连大宁皇帝都没下令直指他的无礼，那个护卫更是杀气腾腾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他们是有备而来，是在对本王进行武力示威。难道我们先前被抓的探子和被破获的兵部内奸都是大宁部下的局？他们是在扮猪吃老虎？这大殿周围是不是早已埋伏了500刀斧手，就等我翻脸，然后把我们全灭了祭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虽远必诛！你是个男人啊！
我们草原人最敬佩的就是硬骨头，只有强者才配得到本王尊重。大宁皇帝，你的手下有这样的勇士，说明大宁骨头还硬着。既然是硬骨头，那就值得交个朋友。碎笨减半，50万两就行。至于公主，算了，要是娶了你们的公主，天天听着疯子骂本王是猴子，本王怕消化不良。此事作罢。苏大人，这坛酒算我敬你的胆色。痛快，走！苏大人这是以酒装疯，以退为进啊！虽远必诛这4个字说的太解气了，这才是大国风范。苏大人威武！好一个虽远必诛！苏爱卿，你今日不仅保住了朕的颜面，更保住了大宁的国格。赏，重赏！这北蛮人特妈是不是有病？你是抖 M 吗？我骂你猴子，泼你烈酒，让你滚蛋，你居然还敬佩我！苏大人，刚才那一刻，我以为你要殉国了。你用自己一条命赌赢了大宁的尊严，你骂醒了满朝文武，也骂退了10万蛮兵，请受顾殿白一拜。顾大人，我求求你起来吧。丁检测到宿主在外交场合严重失礼，疯狂辱骂外宾，泼酒贴脸挑衅，奸臣点数加2000。但是系统监测到史诗级剧情反转，由于宿主采取了罕见疯狗外交，兵不血刃化解了此次灭国危机，功德判定民族英雄，外交鬼才，扣除寿命1年，当前寿命余额负10年186天。苏爱卿，你怎么了？苏大人晕倒了，快传太医！去你的民族英雄！老子是来当奸臣搞破坏的，谁想当救国英雄了？这日子真没法过了。大人定是刚才为了大宁燃尽心神，力竭虚脱了。大人的爱国赤诚惊天动地呀！现在倒欠了系统10年半的命，照这个虚势下去，下一辈子都得给系统打工。下次不管谁来挑衅，老子直接当场跪下磕头叫他爷爷。就不信了，我都当孙子了，你这破系统还能让我成英雄？少爷，您醒了。外面现在都传疯了，大家都说您是天神下凡。昨日在殿上一声怒吼，生生吼退了蛮夷10万大军呐。还有啊，那个北蛮王子临走前特意派人送来了2匹汗血宝马，说是送给您的礼物。那蛮子王子还说想跟您结拜为异姓兄弟。滚！把那2匹马给我宰了，中午炖肉吃。少爷，那可是汗血宝马呀！我让你炖你就炖，我还要放辣，变态啦！老子现在倒欠系统10年半的命啊！再这么搞下去，老子下一辈子都得给系统打工！少爷，刀磨好了，真杀呀！这可是日行千里的神驹呀！听说在黑市上能换半座城池呢。杀，现在就杀！我要吃红烧马肉，多放姜去腥。每看到这2匹马，我就想起那个脑子有坑的北蛮王子，想起我身上这该死的民族英雄枷锁。只有把他们吃了，变成大粉排泄出去，才能解我心头之恨。可是少爷，这马看着通人性啊，老奴实在下不去手啊。苏大人若是想吃肉，顾某请你吃如何？这2匹马是英雄配，杀了未免太可惜。顾大人，我家大门、侧门、后门全开着，你是属壁虎的吗？非得爬墙？走门那是拜访同僚，翻墙那是来看朋友。朋友？
这话从他嘴里说出来，怎么这么烫耳朵？我也算得上朋友吗？谁跟你是朋友？这是什么酒？20年的梨花白，醉仙居埋在底下的陈酿。我不懂酒，但我知道苏大人是个雅人，这酒配你刚刚好。雅人？顾大人眼瞎了吧？我就是个俗人，只喜欢金子和权力。苏大人，这里没有外人，没有皇帝，没有御史，也没有百姓。咱们能不能卸下面具，好好说会儿话？面具？顾剑白，你觉得我是在戴着面具演戏？如果我说这就是我的真面目呢？贪财好色，怕死爱虚荣，在冀州给灾民吃沙子，那是为了克扣粮饷省钱；在醉梦楼泼茶挑衅，是因为我当时吓尿了；在朝堂上怒骂北蛮王子，只是因为我喝多了在发酒疯。我做的每一件事，出发点全都是为了我自己，为了私利，我根本不在乎大宁江山的死活，更不在乎百姓的苦乐。这就是我，一个彻头彻尾的奸臣，一个小人。信啊，你快给我信啊！老子都自爆成这样了，你别再用看圣人的眼神看我了，瘆得慌。我不信。大哥，我都自爆到这个份上了，你到底还要我怎么样啊？奸臣，奸臣会为了不相干的灾民，把抄家得来的银子全换成粮食。奸臣会为了一个赌坊里的无辜民女，不惜得罪九指龙背后的通天势力。奸臣会为了不让两国爆发战争，把自己的脑袋别在裤腰带上，去挑衅10万蛮夷大军。苏长青，你骗得了天下人，骗得了你自己，但你骗不了我。我看过你在刑部大牢面对张正尸体时的眼神，那里面的失落和悲凉，装不出来。你一直在用恶来伪装你的善，因为你知道，在这个浑浊的世道里，好人是不偿命的。只有装成坏人，才能活下去，才能做你想做的事。苏长青，你明明心怀天下，却非要装出奸臣模样；明明做了圣人的事，却非要往自己身上泼脏水。你这样活着，不累吗？废话，比在公司加班熬夜写 PPT 还累100倍。可是我真不是装的呀，我是被这该死的系统逼的呀。我能怎么办呢？喝酒，顾大人这酒不错，可惜我这种人不配喝。这世上若你都不配，那就没人配了。苏兄，其实我这次来是来辞行的。辞行？顾大人，你要去哪儿？雁门关。忽儿烈在京城认怂，是摸不清底细。一旦他回去，必定卷土重来。北蛮大军已在边境集结，陛下已准我所请。明日一早，我便带兵奔赴边关。此去或是3年5载，或是马革裹骨，非去不可。你只是个禁卫统领，我是武将，保家卫国是本分，总不能让你一个文官天天在前面挡刀。朝堂上的明枪暗箭，苏兄替我挡了，
战场上的真刀真枪，该我去了。丁，系统紧急任务发布，任务目标：出卖雁南关布防图给北蛮，任务奖励：寿命增加20年，任务后果：雁南关失守，守将顾建白阵亡。苏兄，怎么了？是不是这酒太烈？这酒后劲大，苏兄若是身子不适，千万莫要硬撑。把图给我！什么？苏长青，你在犹豫干什么？那可是20年寿命。干完这一票，你就是名副实的千古第一大奸臣，再也没人能洗白你了。说不定你还能借此回原世界去了。雁门关的布防图，我知道你有，给我。给。顾大人，你就这么给我了？你不怕我是北蛮的奸细，不怕我转手把这图卖了？苏兄要这图，肯定有你的道理。或许你发现了图里的漏洞，想帮我修补；又或许你觉得我不够谨慎，想替我保管。甚至，就算你真的把它卖了，我也信你，因为我相信，你卖图是为了换回比雁门关更重要的东西。苏兄，你是个下大棋的人，顾某愚钝，你的棋局我看不懂，但我愿意做你的棋子。酒喝完了，话也说完了，苏兄，这图你留着吧。若是觉得图上有问题，就修书给我。傻子，你就是个傻子啊！你就这么把命交给我了？我是要卖了你换我的命啊！等等，系统只说出卖布防图，又没说必须是真的。如果我画个假布防图送过去，应该也算完成任务吧？只要给他们假图，任务完成了，20年寿命到手，敌军还能被假图坑杀。赢麻了！老子真是个绝世大天才！把原本的沼泽化成平原，死路改良道，再把顾建白的伏击圈化成防御薄弱点。北蛮鬼子要是敢照着走，保准10万大军排队送人头。我真是个天才！来了，黑石上放的风声起作用了，北蛮探子果然咬钩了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。钱带来了吗？东西呢？雁门关布防图独此一份，2万两白银，少一个子儿，本大爷都不卖。2万两，苏大人，你的胃口未免太大了些。苏大人，老子蒙着面还特意变了绳，他怎么认出来的？这位壮士，你认错人了吧？什么苏大人？整个京城除了苏大人，谁还有胆子在此时插手雁门关？苏长青，你不该动不属于你的蛋糕。蛋糕？什么蛋糕？难道杀手行当也有竞争抢地盘？我家主人说了，雁门关的生意只有他能做，你想截胡那是找死。不对，他们不是北蛮探子，我懂了，是吏部尚书那老卖国贼的杀手。他以为我来抢他的卖国生意，所以要杀我灭口。误会，都是同行，
同行何必为难同行？这图给你们，我不做了，全给你们，行了吧？晚了，只有死人才不会抢生意。杀！救命啊！图给你们，别杀我！完了！下辈子我一定要穿越成武林高手，把这帮杀手全突突了！苏兄，低头！顾剑白，你不是带兵去雁门关了吗？我知道苏兄你要干大事，但我怕你身边没人护着，就赶回来了。居然是金无畏指挥使，连他一起杀！苏兄，找地方躲好！该死！这帮家伙武力太强，顾剑白快撑不住了！顾剑白！快走，带证据走，去找陛下。不走！去你的吏部尚书，去你的同行抢生意！敢砍我朋友，老子跟你们拼命！找死！顾剑白，那个要跑！顾剑白，你别吓我！你要是没了，我这奸臣还怎么当？谁给我作证啊？皮外伤，死不了。苏兄，我明白了。你明白什么了？你拿真图，不是为卖图，而是为了造出这张诱敌的假图。你早知朝中有卖国之人，真图恐怕早已泄露，所以你故意背负贪名，放出交易消息，只为逼幕后之人现身。假图若落入北蛮之手，敌军必会踏进绝地。你竟拿自己作饵，连命都不顾了。我真的只是想卖国赚点钱，虽然我用的是假图，但我的初心真的是坏的啊！你是文官，手该握笔定乾坤，不该沾这些血。我若说自己是被同行误伤，他会不会当场吐第二口血？行吧。下次再敢独自回来送死，我真把图卖给北蛮，让你守着雁门关，活活气死。好，下次我带金无畏护苏兄的大计。护你大爷！等，苏兄手下留情。检测宿主实施欺诈卖国交易，奸臣点数加1000，但宿主的交易被判定为高级反间计，扣除寿命3年，寿命余额负13年186天。13年了，这债怕是得祖坟冒青烟才能还清。顾剑白，你欠我一条命。如若没有苏兄此计，恐怕又有多少无辜的人丧命。我欠苏兄的远不止一条命，这些我定会加倍奉还给苏兄。这辈子若是还不完，那我下辈子继续还。滚！谁要跟你有下辈子？下辈子我要当个真正的坏人，离你这种圣母远点。
图没了，钱没赚到，命又赔进去3年。唉，算了，反正都负债13年了，多一点也不压身。先把那个吏部尚书搞死再说。敢抢老子的生意，还敢动老子的人，真当我是软柿子吗？顾建白，把你的人叫来，然后再把这3个死鬼抬上，咱们去敲登闻谷。苏兄，深夜惊驾，非天大冤情不得为之，轻则获罪，重则问斩。我有免死金牌，怕什么？深夜吵醒皇帝，这么缺德的事，总该赚点寿命吧？再说了，我就是要把事情闹得满城皆知，闹得越大，那个老家伙死得越快。杀人啊！有人谋害钦差！陛下，臣冤啊！臣险些见不到您了。苏长青，究竟怎么回事？臣本来在城外破庙，夜观天象，结果这3个杀手冲出来就要砍臣的脑袋。他们亲口承认是吏部尚书李若逢派来的，说是贤臣挡了他的道。若不是顾指挥使拼死相救，臣现在已经是一具尸体了。荒唐！你有何证据敢污蔑本官？李大人，这块李府隐卫的牌子，您不会不认识吧？还有这刀上的钢印，可是工部特批给您府上护卷用。庙中还搜到密信，命他们务必取回苏大人身上的东西。李若夫，你想要什么东西？臣只是……臣身上只有顾大人借鉴的雁门关不防土。哼！李大人派杀手抢图，莫非是要通敌卖国？陛下，臣没有，是他设局害臣。吏部尚书李若福蓄养死士，谋害钦差，意图通敌，即刻下狱，抄家灭三族！上去啊！黑吃黑，原来这么痛快。丁，检测宿主公然构陷，朝廷重臣，奸臣点数加1500。但宿主铲除权奸，肃清朝纲。功德判定除恶务尽，扣除寿命2年，寿命余额负15年186天。殿下，800里加急，北蛮大军异动。昨夜北蛮突袭雁门关外3座烽火塔，5万先锋铁骑距雁门关不足100里。5万铁骑怎么会这么快？都是刚议定岁并减半，北蛮竟敢撕毁盟约。关城还能守多久？守将年迈，请求援军。关内粮草不足，最多3日。这时候谁出头谁倒霉。不过我一个文官，和我没关系。谁愿领兵驰援雁门关？臣愿往。顾爱卿，你昨夜重伤，此时出征太过凶险。皮肉之伤而已，不耽误。雁门若破，京师无险可守。臣愿率金吾卫3000，星夜驰援。顾建白，你脑子进水了！3000人够给北蛮塞牙缝吗？苏兄，我不去，谁去？让他们去！满朝武将难道全是摆设？实在不行就议和，给钱给粮总比拿命填强。苏兄，你这人就是嘴硬。你若真想议和，
昨晚就不会为了那张布防图拼命了。我那是……此去雁门，九死一生。但有些事，总得有人去做。虽千万人，吾往也。顾建白，顾建白，给我站住！苏兄，你是来送行的？送你大爷！拿着。苏兄，这是老子贪污来的，本来打算用来买宅子、娶媳妇儿的，现在全给你。到了那边别亏待了兄弟们，买点肉吃。苏兄，别废话。还有这个，这是我去太医院偷拿的最好的金疮药，还有千年人参片。顾建白，你听好了，咱俩不是朋友，你是官，我是贼，咱俩尿不到一个壶里。但是你欠我一条命，昨晚那3刀是你替我挡的，这人情我不喜欢欠着，所以你给我活着回来。你要是死了，这笔账就烂了。我苏长青从来不做亏本买卖。好，为了还债，我会回来。走了，苏兄，京城这烂摊子就交给你了。顾大人真是心大，敢把京城交给我这个奸臣。新无畏，出发！支援雁门。顾建白，京城我替你守着，大不了再扣几年寿命，反正债多不压身。警报！战争即将爆发，触发奸臣最高级任务灭国。警报！若任务失败，宿主将被立即抹杀。这次是真的不准备给我留活路了。请宿主立即完成任务。